身为一个全台走透透、深入体验在地客庄文化的背包客，今天来到了大陆关老面店。面店没有店名，但是门前摆设就是这么的吸引着我。你有没有发现我店没有指标，没有任何指标，包括厕所的指标都没有？对，我有发现。好，我们这个店的设计一个很重要的宗旨就是把人留下来。你要上化妆室，你要问我化妆室怎么走。你要餐具拿餐具，你问我餐具放在哪里？就是你一定要透过人跟人的沟通，你才会找到你想要的东西。温大哥很注重当面沟通，目的就是要增进人与人之间的温度，就像在店里陈列的当代客家文艺品一样。认真的作品别透过网络找图片，而是直接来店里近距离接触这客家之美。我以前常在台湾流浪。很多人就叫我说年轻人坐一下，喝杯茶再走。后来我就觉得我如果可以的话，我可以经营一个这样子的地方，让你这样路过的人是一个友善的地方，他可以坐下来喝一杯茶就走。我喜欢这个氛围，就是很没有距离感。台湾以前是这样子的，就像温大哥说的，在早年的客家庄里，店家都会在店门口放一桶茶，让路过的客人可以坐下来喝一杯茶，歇歇脚。甚至是喝完了就走，不用招呼也没关系。这真的是好客的客家人最真实的写照啊！我烧柴烧10几年了，你越烧柴，你就越珍惜自己，因为木材不像瓦斯，10分钟你不去看它就没有了。你为了要让整个环节能够运作起来，你就无时无刻你就要开始随时都要去注意你的灶有没有火。而且它有里面很多很高级的木头，烧起来就很香，烧起来是全村都是香的这样啊。它那骨头熬出来的那个味道是跟瓦斯熬出来的味道是不一样的。小时候，阿婆家中就是使用这种大灶烧柴来煮饭炒菜，炉灶要控制火候相当不易，但是用柴火炒出来的菜别具风味，这是瓦斯炉所取代不了的味道。好喝真的像大哥讲的，就是有一种淡淡的那个柴香，而且真的是没有味精，所以喝起来非常的纯。最动人的总是隐身在最不起眼的角落。老板坚持传统，使用柴火煮面，而我坐在古早味的长凳上，吃着客家古早味油葱干米粉，沉浸在这样的氛围，每吃一口都让我感动许久。